般柔情的你，给我一个梦想，徜徉在起伏的波浪中，隐隐的荡漾，在你的臂弯，是这般深情的你，摇晃我的梦想，缠绵像海里每一个无垠的浪花，在你的身上睡梦成真，转身浪影汹涌抹红尘，残流水吻空留遗恨，愿只愿他生，昨日的身影能相随，永生永世不离分。是这般凄清的你，粉碎我的梦想，仿佛像水面泡沫的短暂光亮，是我的一生。海上花，谢谢。喜欢这首歌吗？跟那天唱的不太一样啊。其实我这次从台湾从加拿大回来之后，因为只有半年的时间，我的身体还在调试台湾的这个天气，尤其是到入冬这个大家真的要好好保重自己。今年听说流感相当的严重哈，所以出门的时候尽量戴口罩，尽量的把脖子围起来。那我那时候就是有点不听话，然后又跟我的两个儿子跑去看101的烟火，淋了一个小时的雨就变成这个样子。所以今天大家听到我的鼻音很重很重所以希望这个下一次呢这个 Legacy 的演唱会是去年办的，那么我们在计划今年是我出道40周年，应该会在下半年有一场比较大型的演唱会，希望到时候可以用更好的状态跟所有的朋友们见面，希望艺米来后多多来帮我加油好吗？谢谢。哎，他一定觉得很奇怪的我为什么不下台呢？我赖着不想走了，而且我要叫他出来。林俊逸，林俊逸，不够大声，林俊逸，你们又想干嘛啦？我们没有要干嘛的，我就是眷恋舞台，我不想下去嘛。哦，是，对，我。那你可以搬张椅子在旁边看。为什么要搬椅子呢？我就是要叫你出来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没有，我们现在要讲一下前天发生的事情。有人在场啊，我把他叫出来的时候，他惊慌失措。你们要干嘛？真的不是我要干嘛。